是皇冠剪辑师，目前任职于富士达的技术所。那我们主要的服务内容都是以种植跟植物种植为主。大家好，我是陈思爱医师，目前任职于新竹台大分院。那目前工作上面我负责的范围是植体重建跟全部重建的部分。主要是因为我在去年初引进了松达的设备之后，发现说，他们在数位上面，包括电视屏幕还有电视屏幕上，所有整套的设备都非常完整。想要对我们这个重组件的技师来讲，其实有非常非常大的帮助。就想说，刚好松达想要技术班这方面的课程，那想说我们就一起来合作，看看对技师的帮助有多大。又觉得蛮多方面的这方面技师一直跟我说，想要学习生活重建的数位流程。松达一直以来都有跟各大院校合作，然后进行一些固定验肤啊，包括是牙桥氧化的迁移过程。那我自己在临床工作中也跟合作的技工所也经常使用他们的设备执行我的临床工作，包括全头植体验肤等等。所以我觉得是可以利用这样子的机会，把工作上面的一些心得来给大家，也让大家知道这个松达能够提供哪些设备来，就是帮助执行这样子的一个流程。蛮多技师问说，数位全头重建到底要怎么开始、怎么进入或怎么做？那我觉得来这个课的目的就是帮助所有的技师说，你在收到医师的各种资讯之后，如何把它整合，然后把整个完设计出来是医生所需要的全头重建的服务，这是课程最主要的。课后之后，在我们把一个逻辑交给各位学员之后，然后各位后面在数位流程上应用上面，能够发挥以我们交给大家的流程去发挥更多不同的变化。因为数位流程是每年一直在变的，那如果有这个基础之后，后面遇到各种变化的全部重建能够运用自如，这是我们这次上课最大的目的。这次的课程主要会安排在就是后端的部分，也就是如何把临床上面所获得的一些资料跟资讯，然后透过合适的方式传达给技师，让你在做后续的规划上面能够更明确知道什么在做什么，然后达到医师、技师跟病人之间最大的收获。其实最大的就是说，因为技师跟技师的时候，你们很多很多不同的软体，还有很多不同的设备，那接收到来医生上面有很多不同的资讯，那怎么把它整合是技师目前最大的挑战。那我们在开这个课，最大挑战也是说，你们需要把各种软体把它整合，然后教给大家。这是跟松达刚刚课班上，其实讨论最多的是如何把它整合在一起，教给各位，这是我们目前最大的挑战。黄冠杰技师是牙技界不负盛名的技师，那这次跟他合作感觉非常的荣幸。那我们希望能够在这一次的课程之中，能够交换更多的意见，然后也把这样子彼此的心得分享给大家。这堂课程就是由别以往一些着重在临床方面的一些课程，会放比较多的重点在后端，也就是医技沟通上面以及假牙的设计啊跟制作的部分。那希望大家能够在这样的课程里面收获的更多，更有信心能够把这样的技术应用在平时的工作上面。那因为课程还蛮扎实的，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努力加油。那这个部分目前来说，就是因为我知道这个设计归设计，还 PIM 的部分也会有一些比较细节的地方，那这个就先略过。